等等。这是什么？布莱克教授，美国药物制品方面的科学家，我向他请教过当年的事件，这是他的回复，看看吧，看看就明白了。他确认了我们之前讨论过的，即使你找到全部的死亡病例，从病历上也无法确认致死的过敏反应到底是由青霉素，还是由利多卡因引起的。面对现实吧，这件事情，除非有人主动说出来，否则你没有任何办法。为什么不早给我看？我也是刚刚拿到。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也可以认为我在利用你，但是，我还是想问你一句：如果，我是说如果，你的所有努力到最后都没有结果，你准备怎么做？杨宇，偷什么呢？我偷了1箱子纱布，回家付文账去。嘿嘿，这人跟你开玩笑的。这什么呀？这是？钟主任家养鸡下的蛋，今天说拿过来给我们几个分的。这老头偏心呐，为啥不给我？你又不开火，给你干什么呀？我们家庄大夫开火呀。哎，这亏我不能吃。哎，见面分一半。哎，还陈少聪，你真好意思啊你？看把你紧张的，我不要啊！你这么驮我回去，非颠碎了不可。放我车上，我送你回家。陈少聪，你送我回家，我还真紧张啊。想多了，感谢你今天配合我。走吧。这还差不多。已经替你点好了，都是你爱吃的菜。这几年口味没改吧？我提前说一下啊，我答应出来跟你吃这顿饭，不代表答应跟你复合。知道知道，我没那么心急。吃饭。你看着我干嘛？没见过啊？你一点都没变，还是那么狼吞虎咽。来，擦擦。哎呦，你干嘛呀？酸溜溜的，好别扭啊！陆晨曦，你真没劲。都这么多年了，咱俩熟得跟亲戚似的，你别来这套行吗？徐伦，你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啊？还是陪吃陪喝送温暖耍帅，现在小姑娘不嫌你老套吗？那我就不知道了，这招我只对你用吧。这招现在对我也不管用了，省省吧。我提前说啊，这顿 AA 制。你能不能别对我这么横眉冷对的呀？是，当初分手了我就消失了，是我不对，那我不是回来了吗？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追求你的机会吗？我知道你对我还是有感情的，要不换你的性格，今天晚上这顿饭你不会来。打住！我来跟你吃这顿饭，是因为要躲一个人，不想看见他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谁啊？难缠的追求者。他在哪儿？你告诉我，我帮你解决。
又，厉害死你了！你要解决谁啊？有没有人追我，关你屁事儿啊？又来了，一贯的口是心非。薛伦，咱们现在没有丝毫瓜葛，我没有任何理由骗你。你给我听好了。好，你说吧。我们分手，不光是感情上的分手，也是人生选择上的分手。你认为金钱比较重要，我不这么认为。我那是为了钱吗？我那是为了尊严。随你怎么说吧。我理想中的对象，要对他的事业有坚守，有坚持，有自信，而不是遇到生活中的某些难事，或是为了可怜的尊严就放弃、逃避、动摇。你今天在医院跟我说你后悔离开这个岗位，后悔离开我，我允许你后悔，但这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因为对我来说，一点都不后悔。那你为什么不留在胸外，继续做你的手术大夫？这跟所谓可怜的尊严没有关系吗？我就愿意干急诊，行了吧？行，你总是有理。陆晨曦，我已经后悔过一次了，我不想再后悔第二次。我不会轻易放弃的，你做好心理准备。我也说完了，吃饭。我去门诊之后，那班孩子怎么样了？人家老师来了，骂得狗血喷头的，还说要给处分，好说歹说才算了。怎么能算了呢？这种事儿就应该好好教育教育他。不会是你把人家老师叫来的吧？不应该吗？毕竟是受伤了嘛，来急诊也是应该的。他要是来急诊单纯的致外伤，我才不教呢。小姑娘来急诊装休克吓唬男朋友，她这是占用有限的医疗资源，啊！我花时间在她身上，我就没法医治其他病人，这对别人就是不负责。哟，说的还挺有道理啊。我什么时候说话没道理了？哎呀，这姑娘装休克，演技一流。我当时心里一直在嘀咕，你说她要是就是不行，咱们能怎么办？这治也不是，不治也不是。现在纠纷那么多，万一遇上个挑毛病的，那就是麻烦。哎呀，这种事儿咱该做的都做了，怕什么呀？哎，你当时怎么就肯定他是装的？生活经验。真是个有故事的男人啊！哎，男人嘛，年轻的时候不懂事儿啊，不提了。有天天追着你跑的，还有扒你裤子的。哎，你有什么好的呀？啊？哎，你不提这事儿我都忘了。那个，我那照片你什么时候给我删了？你删了没啊？你就删了呗，不然的话，你以后交男朋友都容易产生误会。不删，我留着过年要红包。哎呀！还没睡啊？等你呢。有事啊？我出去逛了一阵儿。我又不是你爸，不查你的岗。什么时候说吧？看看吧。
天胸外例会的讲座，我帮你拟了一个提纲，你看一下。如果不认同，认同。我确实不太会演讲。你真的帮了我一个大忙。我只说2点。第一，你说我殚精竭虑帮助楚俊，可是我在你身上花的时间比楚俊多得多。如果你认定我帮助女性同事是为了某种不正当的关系，那么我跟你，我可没说过什么不正当的关系。好。那么第2点，你说我和楚俊在办公室执手相看泪眼，这种做法欠妥，我接受你的意见。但是我也提醒你，请不要在医院的走廊上和前男友演偶像剧，既有碍观瞻，又耽误工作。我说完了，我去睡觉了。早点睡觉。你做的啊？不是啊，我刚起来，正准备出去吃点儿。陆晨曦做的，陆晨曦做的，哎，竟然是陆晨曦做的！那就开始吃吧。哎，不是，你等会儿，你给我放下，放下。干什么呀？来照个相。哎，多拍几张啊！来，老张，来摆个 pose。哎，好嘞，哎，开动吧。妈呀，齁甜呐！不甜啊。我说的不是这儿，我是说这儿。陆晨曦要走桃花运。桃花运。好。我帮他修改了讲座，又帮他做了论文的格式，这顿饭应该算是他谢我的吧？跟你没关系。你不知道，上大学的时候，陆晨曦谈恋爱，她能用煤油炉子给男朋友做油焖虾，我们一帮人排着队去蹭的饭，连汤都不给我们喝。后来2个人分手了，那陆晨曦吃方便面都直接用泡的，更别提做饭了。这2天薛鸾出现了，哎，薛鸾你知道吧？他今天早上居然开始做饭了，这里边绝对有问题啊！他以前也给咱们做过早饭。你看看那能一样吗？啊，这又三明治，又蛋卷儿，又香肠的啊，水果都切好了，就差女仆装服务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陆晨曦的春天要来了。原来是这样，真没想到啊。这个新型的蛋给你吃啊！啊，我说的。哎，请问您找谁？您是病人家属吗？陆晨曦，你怎么干急诊了？
师姐，你什么时候回国的呀？你是来看病人还是来找我们玩？我刚回来，就是来看看你们。嘿嘿嘿嘿，想你。就是你，你。像他这样勾引别人老公、破坏人家家庭的，国家法律都不容。为什么不抓他？干嘛拦着我呀？别打了，让他没完没了了是吧？不然丢人啊！丢什么人？他当小三不丢人，我丢什么人呢？你在别地儿打他是小三儿，是你家务事；你在这儿打那是医院，打的是我的病人。亏你还当过医生。走走走，散，把人散。怎么闹成这样啊，世才？我是真的没办法，没办法了。肖征的手术同意书都签完了，嗯，都解释清楚了吧？每一项都解释了，虽然恶性可能不大，但要等病理才能确定。好。ICU 的林森，印象诊断综合肿瘤，转过来了吗？今天就该转过来了。我已经复印了他的手术记录，还有急诊病历，待会儿去找医务处调他以前医院的既往病历。张老师，你心情好点了吗？嗯。我为什么心情不好？这几天科里和院里都在传，说副院长和你一起做肺移植手术的事儿，还说你不让病房看那个频道，说这事小儿。你的手有伤，进不了手术室，但这不代表没有其他工作可做。在人和进修的机会难得，你还是应该把主要精力放在业务上，别总是听闲话传八卦。还有画画。哦，我知道，陆大夫觉得我被杨主任照顾，占了不该有的机会。其实当时杨主任知道我是他夫人的学生，我们就多说了几句。我跟他说我想到仁和去进修，他让我走程序申请，没想到就批准了。庄老师，我真的没给他送礼走后门。陆大夫脾气直，有时候有点急躁，但是在肖征的事儿上，他真的是尽全力在替你解释，你别把他的话放在心上。你只是怕我误解了陆大夫吗？主任，施工现场事故，3人重伤，1人胸部贯穿伤。来，说，1人胸部钢钳穿透，已经休克，2个高处坠楼伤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通知口外和骨科做准备，让胸外主任下来会诊。有胸部贯穿伤，入境医生让车，跟我出警先驱动车。让上。站起来，站起来。
庄大夫已经下去了。你赶紧去看一下，需要手术的话通知我。好，通知手术室胸外3台。好。哎，主任，一会儿咱们还得跟先锋公司开会呢。你给小唐打个电话，让他协调往后推，什么事情能急过急诊手术啊？抓紧时间把这2个病人看完，让我的手术先做准备。是，知道了。庄大夫先过去了，杨主任马上就过去。好的，知道了。李大夫，一个急诊手术，杨范主任还亲自上台呀？杨主任当年可是咱们胸外的一把刀啊，就是因为一直跟副院长不和，所以才把那么多的手术机会让给他。没瞧出来吗？副院长这回是真要退了。副院长还没到年龄吧？年龄是问题吗？他张默涵可是副院长带的第1个博士生。这2天，副院长因为这移植手术的事，全科的人都在议论。他张默涵可是当时参与手术的呀，什么话都没替副院长说。明白吗？大势已去。啊喂，小唐儿，第2类箭穿入，第5类箭穿出。情况怎么样？污染金属贯穿伤，钢钎是螺旋形的，有铁锈有毛刺。出血量多少？暂时不大，300左右。胸骨左侧第2类箭穿入，第5类箭穿出，但是钢钎距离主动脉最近的地方恐怕不到1厘米。张大夫，杨主任在吗？这一台是肺严重挫伤，心包填塞。我跟杨主任说过了，马上进手术室，走吧。来，厅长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2侧同时手术，我一个人做不了。我做不了。我来，可以吗？你好。啊。好。你觉得需要陆晨曦当助手，就让他上好了。我绝对相信你的专业判断。没问题，我签字。庄大夫，真是讲规矩。好，再见。庄大夫又让陆晨曦当助手啊？钢钎贯穿伤，我要是主刀的话，也会选陆晨曦做助手，绝对不会选你。哎，你小心啊，慢点。周主任，借陆晨曦上台手术，拿去。谢谢。我走了，主任。哎，小心门。张峰，郑月华还在观察室，跟他说让他等我下了这台手术，我跟他聊。哎，不是，我。我从左胸壁开口，紧紧保护好降主动脉，保障不被钢钎刺破，不造成大出血。那病人穿入处怎么处置？穿入处已经伤及肺组织，你从损伤处扩大切口进入胸腔。这是第几套方案？第3套。前2套了？系统自动否定了。是不是检查完伤者，不论你做不做这台手术，手术方案都在你的系统里自动生成了？没办法，习惯了。但是不管哪套方案都得把你打进去。这么复杂的创伤手术，别人不是不能做，只是没人能做到像你这样出血这么少。别人我说不准，你嘛，我好好教，你好好学，1年之后，绝对可以做到。你现在跟一个急诊医生说这个，是在气我吗？周老师目前情况基本稳定，急诊支架的效果
还是满意的，但是在3个月之内，可不能经受开胸手术啊。但我妈妈的肿瘤是恶性的，如果不赶紧手术的话，那不是白救过来了吗？那如果癌症扩散了，岂不是更痛苦？遭了这么大的罪，到头来还是不能手术，那还不如不救了。在睡着的时候过去了，还能少受点苦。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前男友，行吗？你前男友，行了。闪开！不要太难过了。现在不能开胸，不代表没有任何治疗方式，还可以尝试微创，还可以暂时用药物控制，还可以。赵老好，你过来。说吧，怎么了？你们老师病历我认真研究过了，我下了这台手术再跟你细说啊。这听了治疗方案就哭哭啼啼的，以后会诊别让他听了，听了有用吗？看见了吧，不是偶像剧。邵聪，什么事儿？有点过分了啊！当着人家的现女友，你就不能装的大度一点？怎么装啊？我是真不喜欢那女的，跟她是不是薛兰女朋友没关系。我知道，但是别人不知道。有时候你也要适当的注意点别人的感受，人总是在社会里面活着嘛。钟老师，咱能只教技术不教做人吗？你做人做成这个样子，我就是想教你技术，也没这条件。现在不是有了吗？那我总不能天天坐在急诊里，跟你一起等着胸外伤进门吧？郑艳华？哪个郑艳华？你有没有良心啊？当年陆晨曦的缝合那就是人家教的，你在旁边没抢着，还吹胡子瞪眼的。那他？你说他是郑艳华？哎，我第一眼也没认出来。不光体型变了，形象气质也都变了，跟冒名顶替的似的。我说你少夸张啊！不过确实也是很难认出来了。我记得他可是当时他们那届长得最好看的，理论好，缝合好，熬夜还特别能熬。哎，想起来了吧？就是后来和医务处闹点矛盾，仗着自己老公有钱，拍桌子、扔胸牌、拖白大褂，轰动全人和。你再看看现在，哎，你得好好劝劝陆晨曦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哎，师姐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我没跟你说吗？哎呦，怪我忙忘了，关顾着叫你来。这师姐啊，今天早上在我们急诊打了一个小三儿，还是专门从加拿大飞过来打的。然后呢？然后就交给你了呀。什么叫交给我了？你去陪着，该问的问，该开导的开导，等陆晨曦下手术。你是又把陆晨曦的活儿推给我了吧？你不愿意吗？谢谢你啊，乖，陪着吧啊。看伤情，肛前离主动脉很近。放心，我从胸侧壁开口进镜，尽快探查钢钎的位置和胸腔内损伤的情况，帮你扶住钢钎，避免你在操作的时候将主动脉破裂导致大出血。你能坚持多久？上次楚俊扶着玻璃片坚持了19分钟，最后因为力量坚持不住倒。19分钟，
那他比我想象的强啊。庄老师、陆老师，都准备好了。知道了。需要我坚持多久？大概半小时吧。但是，手术中没有绝对。你需要多久，我就坚持多久。别说大话啊！坚持不住了，一定要告诉我。好。来吧。交块钱。那个大卡血的张根才已经回去做化疗了吧？是啊，第一疗程已经开始了。我和咱们医院肿瘤科去过一次，讨论过化疗方案。怎么样了？就是当地大夫有一些问题，问能不能用一些相对便宜的洛克公司的药，一个疗程差700多，就是医保全部报销完，个人交的还差100多。4号线结账。你来做决定吧。我们给下级医院做这个指导，就是为了让你们这些专家去帮助他们权衡判断嘛。走。忘了跟您说了，我也给他们解释了，那个先锋公司的化疗药安全性更有保障。我还给他们看了一些先锋公司最新的科研数据，几个疗程下来，估计个人也就多掏1000多块钱，大部分人都还是能掏得起的。现在生活水平提高了，人的命值钱了，也不在乎多花点。完美。啊？你之前多给副院长做助手，我发现我们的配合也很完美。1号线缝合。钢钎距离降主动脉的距离有多少？不到2毫米。这么近你行吗？来吧。我来固定，你们切割。好。生理盐水。方志伟，你去扶着胸腔镜。好。体外钢钎已经切断，我要开胸了。知道了。刀。陆老师，我来吧。好，轻点儿。我松手了。好。扩胸器。胸腔已经打开，左肺下叶贯通伤，我要切除左肺被钢钎穿透的肺组织，这个过程当中可能会晃动，扶稳了。抓紧吧。刀。
术切除完毕。晨曦，你可以拔出钢钎了。好的，方大夫、李大夫，固定好身体。好。庄老师，窗面出血了。主动脉完好，有小血管破裂不要紧，不会造成大出血。沿着4号线，侧心人面。好了，37分钟，切除钢钎和部分肺叶都没能影响到你，你的稳定性真不错。当然了，我说了我能做到。好，修复创面，我们一起完成后续手术。看着今天的陆晨曦，就像看到当年的我，真是羡慕啊！如果我当年没辞职的话，现在是不是也应该副主任医师了？其实为了家庭放弃事业，也是一个挺不错的选择。怎么就弄成这样了呢？我的儿子得了急性白血病，这些年我一直带着他在加拿大治病。如今孩子痊愈了，孩子他爸居然找了备胎，听起来像不像狗血婆妈剧啊？不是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之前一点都没有察觉啊？我一心都顾着孩子，怎么顾得上他呀？孩子最新的检查结果出来了，一切正常。我来找他报喜，他却跟我摊牌，说这个病他会花钱好好养着，以后我们母子的生活质量也不会降低。可是孩子不中用了，家业是不能交给他的。他这边有人了，之前是没忍心才没告诉我。他还觉得自己做的仁至义尽了。什么叫不中用了呀？现在急性白血病人治愈的并不少见啊，你怎么不跟他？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，木已成舟了。好了，温盐水。放引流。出血量多少？目测不到300，很好。你制定的手术方案非常成功。一个胸部贯穿伤伤及肺叶，螺旋倒刺钢钎接近主动脉，全程不输血，最终安全取出。你可以总结一下，写篇文章了。陆老师，您最近做了不少高难度的手术啊。要是总结一下出2篇文章的话，那你在胸外平幅高的论文数可就够了。运气真好。
前。虽然这是我们第一次相遇，我看见阳光落在我左边，你的影子在右边。当我转身，你仍在守候吗？什么都